只八哥，这只是最不亲人的。哦，不对，这个是最亲人的，稍微要上手。其他3个基本上对我的手都不感冒的，从来没到我的手上来跳一下，只知道我的手是给他们喂吃的。看吗？这跟钓鱼一样，我一打鸟就来了。现在已经全都会自己吃了，喝水也会自己找着喝。我撒在地上的面包虫，它们也会自己找着吃。对人的这个防备心吧，也还可以啊。手上这只除外，手上这只有点粘人，其他这3个都挺野的。其实我也很奇怪，都是一起养的，不知道这个是智商高点，还是说怎么的，它就是喜欢粘着我呀。我也没有特别训过它，因为都是要放的嘛，始终还是要保持一些距离感。该教的我也教的差不多了，今天打算来教他们最后一课。可能细心的朋友都已经发现了啊，旁边放了一个盆。没错，今天我来教他们洗澡，把我这个毕生所学全部传授给他们。出去以后被同类看到了，才不容易被笑话呀。这小伙子有点凶哦，看到我的手指他都想啃。为什么他们会不怕手呢？是因为他们知道我这个手是给他们喂吃的，但是也仅限于此了。我这个人的话，他们几个是喜欢不起来的，特别害怕我呀。先把菜给他们吃了，现在来吃点饭，吃完就开始今天的课程啊，洗澡。其实教鸟洗澡很简单，打一盆水，然后用你的手在里面搅动一下，引起他们的兴趣。刚开始他们可能是不敢下来的，但是只要他们开始好奇往这边靠，离洗澡就不远了。慢慢的，他知道这个没危险，就会开始尝试了。只要一下水，洗澡功能就会自动觉醒，天生的他就知道怎么洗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这个方法适合任何鸟类哦。像你们经常问我怎么给鹦鹉教洗澡，都是这样教的。如果他实在不是很感兴趣，你也可以往他身上给他弹一点水珠，把这个兴致给他勾起来嘛，对吧？看到没？洗澡功能是自带的，只要他肯下水，他就会洗。虽然说刚开始洗的有一点丑陋，但是慢慢熟悉了就好了嘛。俗话说万事开头难嘛，只要有第一次，下一次根本都不需要你教了。特别是像八哥这种爱洗澡的鸟，只要你在他面前拿个盆，他自己就知道要洗澡了，还会跟着你跑嘞。有一个带头的就轻松多了，全部都下来洗了。这澡洗的也是相当舒服呀，旁边还有个乐师在奏乐。这个胆子稍微小一点，下来跳了2下就跑了，不肯来了。给你教一下，你哥几个的洗澡水，你看都被他们洗浑了，你才洗到。最后一课完美收官，我能教他们的也就这么多了，自己会吃会喝了，然后地上撒虫他们也会找着自己吃。我想是时候也是该把他们放出去历练历练了。之所以现在一直关着他们没放啊，就是因为有2只特别怕人的，怕人的这种一般打开门可能喊不回来的都居多啊。太小放出去还是有些不放心，所以一直就留到现在了。不过也是时候了，毕竟谁也不能保护他们一辈子。明天我就会把鸟房打开，到时候究竟会跑多少只嘞？咱们拭目以待。来吧，好久没有这么早起来喂过鸟了，还有一些不习惯哦。昨天拿出来的老2、老3已经喂了1天了，不知道今天有没有长啊？顺便把留给老师斯他们的老大看了一下，居然这个速囊也是空的哟。看来鸟爸鸟妈喂食每天也会清空1次速囊嘛，也刚好把它拿出来一起称一下，看看这个家伙多重。这个就是被家暴的那只，看看多可怜，都已经被打成熊猫眼了。拿出来喂了1天了，应该是没有问题了。看看今天多重嘞？昨天早上空腹是7.4。9.2，哎呦，还长了不少哦，差不多都将近2克了。老2来看看，昨天这个是12.4，看看今天多重了？16，12.4，16，这是长了多少呀？感觉长了好多呀！今天一下都长了这么多，这个看来不是基因问题啊，应该是鸟爸鸟妈的问题了。看看这个老大有多重。老大今天已经是13天了，现在刚好也是空腹状态。哟，
还长鱼管了，开始看到没？看看，3只当中目前就属它长得最好，24.4，还不错吧？给他们留1只，明显的就能感觉出来，这个老大这2天还长得蛮快的。不过既然都拿出来了，碰都碰到了，速囊是空的，咱们也准备喂来，就干脆一起给它喂了吧。好歹也让它一起感受一下这个科技的力量。咱们自己喂的那2只小的，今天起来长了好几颗哟。给这个大的喂一下，可能它就长得更快了。会不会瘦？哎，还会啊。很多鸟稍微大一点了，就怕它吃不来勺子。这个好像还不挑喂。脖子伸直了，吃的这个奶粉就清晰可见的从脖子这儿流到它速囊里去了。我看还有很多人担心它这个速囊会破，这个怎么可能呢？朋友们，这玩意儿弹性很大的啊，不是说像你们想象中那样跟张纸一样一捅它就破了，并没有那么脆弱的。既然它都敢长在外面，就一定有它的道理，对吧？擦一下，你爸妈给你喂就没有这项服务吧？来来来来来，好了，换老三。很多人都说早就该把这2个小的拿出来自己养了。其实青鸟会带的话，他们养的会比我养的好很多。本身鸟爸鸟妈自己带，这个成活率就更高一些。不是很早以前我就跟你们解释过吗？玄凤这玩意儿吧，林天手养很难养，而且稍不注意就会积食啊。像青鸟喂的就不存在这个问题哦。前几个视频我都不是有提吗？大鸟喂食的时候会带着一种叫消化酶的东西一起给它们喂进去，帮助它们消化吸收。这玩意儿是目前市面上任何益生菌都替代不了的哟。而且一般来说，青鸟自己带的娃会健康一些，就像咱们人自己的宝宝一样。你会觉得奶粉会比母乳好吗？这下应该都明白了吧？我是真见这2个小的不长，没办法才掏出来的。目前看来呀，确实应该拿出来喂。你们看我喂1天，这2个小的长得好快嘞。还有我发现一点，被这个大鸟喂过的消化能力特快。就拿这2只小的来说吧，我1天给它们喂5顿哦，而且奶粉都不是特别稀，都是很浓的。这个底子打的是真的没得说啊。都给喂饱了，这个大的今天早上也蹭了1顿，看看这吃的还留有一些空间，拿回去让老师他们再给他喂一点吧。短暂的让他们3兄弟团聚一会儿，马上要分别了哟，跟3个铁憨憨一样。去吧，可能是我起来的比较早，老师他们还没准备开始喂呢。闭嘴，这不还给你了吗？好了，这2个小的也放回去了。